2盤堆得像小教堂似的果子凍，一盤是紅的，一盤是黃的，一只淺盤裝滿一塊塊魚膠涼粉和果子醬，一個如葉梗的綠色葉形大盤裡擺着一團團紫色葡萄乾和去了皮的杏仁，另一只同樣的盤子裡是堆成一個堅實的長方形的士麥那無花果，一個盤子裡盛蛋糕，頂上撒滿了豆蔻，一只小碗裝滿了用金銀紙包的巧克力和糖果，還有一個玻璃瓶，裡面插了不少長長的芹菜茎。桌子正中放着2個矮胖的就是刻花玻璃酒瓶，一個盛着雪莉酒，一個盛着紅葡萄酒。他們聊皇家歌劇院新來的劇團，說那幫意大利人唱得不錯，可惜票價太貴。聊誰家女僕的品行，說現在的年輕人不像從前了。聊天氣，說這雪不知道要下到什麼時候。加布里埃爾坐在桌子的上首，面前擺着那只烤得焦黃油亮的大鵝。刀鋒落下去的時候，周圍的太太們發出輕輕的讚嘆，他心裡湧起一陣滿足。這個夜晚，連同他自己都體面得無懈可擊。鵝肉一片一片地落到盤子裡，他遞出去，每一盤都配得恰到好處。他一邊切一邊跟旁邊的人聊着，可他心裡還在想艾沃斯的事，想他那句西不列顛人的刺，想自己那句話說出口時的蠢相。他把這些念頭壓下去，端起酒杯站起來準備祝酒。他清了清嗓子，女士們，先生們，他說今天晚上又輪到他來做這件令人愉悅的事。雖然他口才有限，恐怕難以勝任。客人們笑起來，他繼續說下去，說愛爾蘭人的熱情好客，慷慨仁慈是世間少有的傳統，說他的2位姨媽幾十年來一直守護着這份傳統。然而加布里埃爾繼續說，聲音變得更加柔和委婉，在像今晚這樣的聚會上，總是有些悲傷的想法襲上我們的心頭，想到過去，想到青春，想到世事變化，想到我們今晚思念而又不在的那些人們。我們人生的旅程布滿了這樣一些悲傷的回憶，但如果我們總是憂鬱地陷入這些回憶，我們就沒有心思勇敢地繼續我們生活中的工作。我們大家都有生活的責任，也有生活的情感，他們要求我們，合情合理地要求我們奮發努力。掌聲響起來，很熱烈。加布里埃爾坐回椅子上的時候，胸口滾燙。他知道自己講得很好，所有人都朝他微笑，可他低頭的一瞬間，腦子裡又閃過艾沃斯冷冷的眼神和莉莉那句現在的男人全是騙子。他端起酒杯喝了一大口，把那些畫面蓋過去。晚宴繼續着，布丁端上來了，熱騰騰的，澆着奶油醬，大家吃得很盡興，笑聲一陣高過一陣。茱莉亞姨媽坐在桌子的另一端，兩頰泛紅，因為喝了點雪莉酒，顯得格外精神。凱特姨媽在她旁邊細聲細氣地跟馬林斯太太說着什麼，說起了另一位老朋友的事。她可憐的女兒腿上有病。唉，那年頭的姑娘們不像現在。加布里埃爾沒有聽下去，簡站起身，走到鋼琴旁邊，說給大家彈一曲吧。客人們安靜下來，他把手指擱在琴鍵上，彈了一支輕快的愛爾蘭舞曲。加布里埃爾靠在椅背上聽着，跟着旁人一起鼓掌。他的目光穿過桌子落到格雷塔身上，他正側頭跟旁邊的布朗先生說着話，臉上帶着淺淺的笑意。晚宴在漫長的喧鬧中終於走向尾聲，布丁撤下去了，最後幾杯酒也見了底。客人們三三兩兩的起身，有的去拿大衣，有的還在聊着不肯走。刺骨的晨風從門廳灌進來，凱特姨媽喊了一聲把門關上。某人，馬林斯太太會凍死的。加布里埃爾搀着格雷塔穿過门廳，幫她披上斗篷，兩人一起走到台階上，上了馬車。車輪碾過積雪，發出沉悶的嘎吱聲。格雷塔坐在他對面，臉偏向車窗，眼睛望着外面一閃而過的街燈，始終沉默着。加布里埃爾靠在座位上，以為他只是累了。馬車顛簸着穿過都柏林寂靜的街道，他閉上眼睛，街燈一盞一盞地從窗外劃過去。他
她今晚看起來格外美。他伸出手想碰一碰她的手，但她沒有回應。他的手放在膝蓋上，冰涼涼的。到了酒店，門房舉着一盞油燈，領他們穿過走廊，上了樓梯。加布里埃爾說房間裡有街燈照進來就夠了，不需要蠟燭。門房走了，門關上了。他轉過身，看見格雷塔已經走到窗邊，他背對着他，雙手垂在身側，整個人像一尊雕像凝固在窗前。慘白的光線從窗口灑進來，落在他身上。窗外的雪還在下，灰白色的，鋪天蓋地的。幾聲輕輕拍打玻璃的聲音從窗上傳來，他轉過頭，看見又開始下雪了。他睡眼朦朧地望着那些銀白和灰暗的雪花在燈光的襯托下斜斜地飄落。加布里埃爾走過去，從背後輕輕攬住他的腰，把下巴擱在他肩上，問他怎麼了。他沒有回頭，沉默了很久，然後他開口了，聲音很輕，像從很遠的地方飄過來。他說剛才在宴會上，有人唱了一首歌，那首歌叫《奧格里姆的姑娘》。那支歌讓他想起了很久以前的事。他還是個年輕姑娘的時候，住在愛爾蘭西部的高爾維，有個叫邁克爾·傅雷的男孩，常常唱那支歌給他聽。他說他很不俗氣，他常跟他一起出去散步，在河岸邊上走。他給他講那些他讀過的書裡的故事，他們很親密。後來他告訴他，他要去都柏林了，不會再回來了。那天晚上，他冒着雨來到他家窗外。他身體本來就不好，肺病，走幾步路就喘。他求他趕快回家去，告訴他淋在雨裡會要了他的命。可是他說他不想活了。他站在雨裡，站在那裡，望着他的窗戶，我能清清楚楚地看見他的眼睛，清清楚楚。他站在牆的盡頭，那裡有一棵樹，後來他就病倒了，1個星期後就死了。死之前他說他不想活了。格雷塔的眼淚落了下來，他從他懷裡掙脫出來，跑到床邊，雙臂抱住床欄杆，把臉埋了進去。他在哭，不是為加布里埃爾哭，是為那個死去的男孩哭，為那一場淋透了衣衫的雨哭，為他心裡那個永遠17歲的黑色深邃大眼睛的男孩哭。加布里埃爾僵在原地。是一個你愛過的人吧？他說是的。他沒有再追問。他走到窗前，站在格雷塔剛才站過的位置。玻璃冰涼，窗外的雪鋪滿了整個都柏林。他看見雪花迎着街燈的光斜斜地飄落，銀色的，暗暗的。他忽然想起了那個死在雨裡的男孩，邁克爾·傅雷。他住在高爾維，是個鄉下人，或許是個瓦斯工人。他曾在雨夜裡從病床上爬起來，走到一個女孩的窗外，站了一整夜。而加布里埃爾呢？他從來沒有為任何人淋過一夜的雨。他低下頭，看着自己的手。他又想起今晚的一切，祝酒詞裡的慷慨，掌聲裡的微笑，妾俄什太太們的讚嘆。忽然覺得那些有些遙遠。窗外的雪還在落，他站在窗前，聽着雪花無聲地穿過廣闊的夜空。雪落在格雷塔剛剛哭過的枕頭上，落在邁克爾·傅雷冰冷的墓碑上，落在日漸衰老的茱莉亞姨媽身上。整個愛爾蘭都在下雪，雪落在晦暗的中部平原的每一寸土地上，落在沒有樹木的山丘上，輕輕地落在艾倫沼澤上。再往西去，還見它恬然落入香濃和洶湧的暗流之中。它也落在山丘上孤零零的教堂墓地的每一個角落。邁克爾·傅雷就埋葬在那裡。雪片紛紛揚揚地落下，厚厚地堆積在歪斜的十字架和墓碑上，堆積在小門柵欄的鐵標頭上，堆積在荒蕪的荊棘叢上。雪落在每一座教堂的尖頂上，落在運河的橋欄上，落在公園裡光禿禿的樹枝上，落在陰溝裡的淤泥上，落在歪歪斜斜的十字架上和木石上。房間裡安靜下來，格雷塔已經躺下了，背對着他，呼吸漸漸平穩。加布里埃爾還站在窗前，街燈的光從窗外照進來，一道慘白的光束落在房間的地板上。
他想起很多年前第一次見到格雷塔的那個夏天，他站在河岸上朝他笑，眼睛亮亮的，一個淡紫色的信封放在他早餐的杯子旁邊，鳥兒在常春藤上嘰嘰喳喳，他以為那個笑容是屬於他的，可是現在他知道了，在他露出那個笑容之前，已經有一個人為了他把自己扔進了一場大雨裡，再也沒有走出來，他的靈魂緩緩地昏睡了。當他聽着雪花微微地穿過宇宙在飄落，微微的，如同他們最終的結局那樣，飄落到所有的生者和死者身上。窗外的雪繼續落着，落在生者身上，也落在死者身上，覆蓋一切，抹平一切，把所有的區別都變成同一個顏色。